在3月1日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，来自英国路透社的记者提问，台湾已经发送一些救援物资到乌克兰，请问中方是否准备向乌克兰提供人道援助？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表示，中方愿为缓和乌克兰局势发挥建设性作用，相关消息我们会适时发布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俄乌开战以来，西方国家不仅不灭火，反而一再给乌克兰递刀子。在美国总统拜登带头制裁俄罗斯之际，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不甘寂寞，决定有样学样，不仅高声谴责普京的侵略行为，还扬言对俄罗斯进行制裁。岛内媒体称，若未来局势持续恶化，台湾可能禁止半导体等科技类产品输入俄罗斯。对此，台湾网友直呼太好笑。北京时间3月2日，美国白宫发布公告称，美国总统拜登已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进行了通话，就美国对乌克兰的支持问题进行了讨论。拜登强调了美国对乌克兰的帮助，包括持续提供安全援助、经济支持和人道主义援助等。两国领导人还谈到了如何同盟友一道让俄罗斯负责，其中对俄实施的联合制裁已经开始影响到俄罗斯经济，